么了？发了个赌博肉。老板别往上放了，一会儿就冷了呀。有气呢，咱们这里有加热器了。咱们在文汇园撒点菜市场天桥下面呢，在哪呢？这俩的文汇园撒点菜市场天桥下边。刚才做股老鸭蹄呢，我看给你给亏的吧。亏的不到，晾了以后再那个放个4、5天不都啥味儿了？等我后期我给折扣试一下。在万达铁桥下面啊，我看你给亏的吧。万达铁桥下面，老板街头早围一边去了，找了半个锅，大哥。啊？你在那边老多去呢嘛，我照着你。就找个锅，你暖一下呀。行了，暖了。外面给你把钱发吧。不用。省得你看不见。你现在我上车取点东西。你去啥去？万达文汇园撒点菜市场天桥下边家的嘛。鸭头、鸭蹄、肚包肉、兔头、口肠、羊桂筋。说方面他到了，我要错哟。那个，我想下后期我给拿折扣去洗一下，不行的话我怕去了不好呢。不过这两天天气凉了，应该是问题不大。那边是建设也好，这有个树堵住了，看不见了。我也胡毛毛病啊！我的口罩是不没了？是不就往车卡上了？就是。不好意思啊，要口罩今天拿个少了，留的少了。你往外头，要么给他再换这轨迹拿了4个啊。你往头给他再加3个轨迹行吧？相当于就是口罩不是20嘛，这个3个轨迹24就拿20个行。哦，也行。你往下。我要不没有关系了，我给你拿3个轨迹行吧？我给你发这儿吧。我再给你装3个轨迹行不行？行行，哎，那就再给他装3个轨迹，你还把那个也放车上啊？我这回还有个灰姑娘，要点啥呀？啊，哪个肚包肉？那个圆的吧？啊，肚包肉10块。啊，肚包肉10块。这小孩挺可爱的，跟多。鸭蹄，啊，还是这个轨迹。鸭蹄。不是。鸭蹄。给你转4块。啊，鸭蹄。给老板不能放车上一块的他的，嗯。鸭蹄12一个大的。你给我找12找几个？啊，要几个？4个，一个，2个。啊，3个。哦。这个也挺大。你看不见消息，这不时候。不是，你不是大串里头看那个孩子，我说这个是我给找个是。哦。哦，对。啊，我说这个是我。对。几个？4个。哦，4个。啊。这个是20。啊，对。还有轨迹肚包肉。欢迎大家进入老王直播间。哪个比我大？这个是鸡，这个轨迹是鸡。肚包肉里头包的是坨羊肉。走们一会儿，我们走会一会儿。啊，这2天天气越来越冷了。那是5个，嗯。文汇园撒点菜市场天桥下边。啊。这就是这个肚包肉里头鸭蹄，小的6，大的羊。哪几个？哦，2个肚包肉。昨天2个肚包肉。昨天那个手机打烂了，宝宝妈妈的手机那是看没了。鸭蹄在哪里买？咱们文汇园啊，撒点菜市场天桥下边。70一个。撒点个那个2座天桥下面。文汇园2座这里天桥下面。啊，等等啊。一般来之后，你不用早晚就能听见这个卖小钱的喇叭怎么了，一下就知道是哪了。哦。对。
对。5个60。哎，别跑啊！宇多文会园2座跟那个沙点菜市场中间有个铁桥呢，很明显的弯到对面，弯到对面啊，弯到对面一个是。一个肚包肉，2个这是羊蹄肚包肉，或者说可炒羊龟筋，过2天如果时间够的话，再研究最下的手螺虾。加16羊头39。1锅38。慢点啊，拜拜。好，拜拜。羊头39。哦，对。那你加我一下。加了。我看哪个了？在那个在铁桥下面，羊头39。哦，那是走时做的。对，宇多这边算错了。那个记。又算错了，家人们，屋里看话哪块算错了？5个60哦，5个60，对。哎呀，给老汉的那就是走时做。哎，别跑，过来了。不用转4块了，不用转了啊！不用，对了，好的，算对就行了，就怕算错的。你是不是算错？算错。你是不是要我要那个老汉的那啥？羊头、羊蹄、肚包肉。哦。啊。肚包肉。再说句话，等下次去的时候，有时间可以一起去。那就我跟那个谁联系了，跟那个。好了，这回我就知道了。小舅啊。能点外卖吗？好，嘟嘟妈，我不知道咋弄呢。对，反正这个还加多挺那啥的。在那个万达对面铁桥底下，再倒点水别糊了，没事儿，糊不了一点点小火苗，它就是冒一点点气，家人们。没事儿，糊不了，它就一点点气。下次我们去的时候，节目组的时候，星期6日他放假了。几路车能到呀？我也不知道几路车能到。慢大姐，赶紧看海吧，拜拜。找闪烁，你们可以自己找个闪烁过来。我手机都占药子，走不完子。赶过来点点水。没啥赶不了。还有点呢，好像。赶不了。刚进来多少钱？小的羊蹄，小的6，大的2。老王，你这不街头转一下？对，再转。行了。再转一下，再转一下。转哪面呢？再搁这面撇撇。是往下还是往上？刚才那样再转一下。搁这面啊？对。啊，你往那边站着就站好了。文汇园沙点菜市场铁桥下面，咱们坨里面还有热乎的，家人们来了，拿坨里面这些，拿盆这些盆我给加热了，这会儿不怕凉了。肚包肉1零，自己做的嘛，默默姐做的，咱就专门做这个兔头、羊头、羊龟筋的。学习这我们咱们学习不了。哎，你咋过来了？来吧。买了。买了还没个。对。肚包肉是1零。10块一个。肚包肉1零。挺好啊。啥东西挺好？我是不别我。来点啥呀，大哥？弄个鸭子。弄个鸭子，弄3个土耳其。羊口酒多少？羊口长啊，羊口长也是啥，家人们？来，哥哥，给我抬一下。每天下午4点半，今天早来，咱们都排队，目前到4点半，咱们都开始排队了。弄个羊头，来吧，王小王。文汇园沙点菜市场铁桥下面。这个吧。1零一个，对的啊，对淡淡的，没毛病。这文汇园沙点菜市场。这个。你学习的还是加盟的，我是不属于学习，也不属于加盟。对。我们就是不是毛毛姐每天做的，他就是我们卖的话，就是给我们多少单。我们说卖10个羊头就做10个，卖20个赚20个。
你两个大的。你们如果是每天下班走的话，这一个小区门口说摆点啥东西了，其实也能听不懂说普通话。赌博肉咱们赌博肉1两，来，这个2个大鸭蹄，2个肚包肉。这文汇园沙链城市2中和那个沙链文汇园中间这个天桥下边，很好找的。2个肚对，包肉。他给你加过毛毛饼，对淡淡的。 2个托醋。2特39，你看昨天手机带来了一个，那个手机后面带来了那个。